这不是荷兰，这是台南。不过在台南也有一个地方叫做荷兰村，现在我们就要来去。来来来，台南德元陂荷兰村。入来就看到荷兰的民宿。荷兰人咧穿的木鞋啦。安尼会当家己票省落来，哦，来台南就会当去荷兰啊。赞赞赞，够风车哦！安尼个看起来嘛是袂歹算，多谢收看。